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健身。今天是2025年5月27号星期二，今天要来修理拉绳盘的弹簧，它应该是断掉了，拉的时候它没有办法回复。大概3圈左右就会听到一个声音，这个大部分都是弹簧断掉了。那我们先把它拆开。这个之前可能被拆过了，它里面的螺丝已经崩哑了，所以这个有一点难拆呢。这个我先想办法把它拆下来，因为它里面是塑胶的，所以我不能够用电焊的方式把它取出来，那只能够钻孔，然后用这种螺丝取出器，然后慢慢把它逼出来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这一个它的螺丝算是比较特殊的，虽然说我们有螺牙一样的，但是后面还要再做一个这个，应该不困难啊，后续做做看应该是可以的。我们在拆这些零件的时候要注意一下顺序，千万不要后续组装的时候装错了。这一种弹簧铁片的零件我这边应该是有了，所以应该是不用修复了。它就是这边断掉了，这一根断掉了。这种铁片是0.62mm 的。那我先看有没有材料。那我这边只有厚度一样的，但是宽度差了一点点。它原先的宽度比较小。这个零件客户可能急着要，所以我先拆了一台收到的引擎，它的盖子应该是一模一样的啦，对孔应该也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它没有标签呢。那我先问一下客人，看他是要哪一个盖子，因为标签弄起来可能就坏掉了。他如果不要的话，我就是拆这一台的零件换过去。目前看起来它的零件是一模一样的。经过跟客人协调，他是同意直接换这一个给他，没有标签也没关系。这一个我们就可以留着慢慢修理啦，不用急着修理交给客人。那我们这一个就等客人来拿就可以了。那因为我们已经有找到一个新的拉绳盘给客户了，所以我们就直接用旧的，因为它只有断掉一点点，所以我们只要在前面加热，然后把它弄弯，可以卡住这个沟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把它装上去以后，我们先喷一点油，然后直接把它装上去。你只要这个钩对准这个凸起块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转一下，它有一个回弹的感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装回去，它这个掉出来，装回去的时候，这边有一个弹簧，我们要把它勾到这个铁块的前面，让它有一个回弹的力道。那要装这一块的时候，这边有2个凸起块，凸起块是要插到这边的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对准。它在拉的时候可以这样子把这个铁块撑出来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因为目前我这边也没有这一个螺丝，那我这边就是准备一个防脱落的螺帽，一块铁饼，然后一个螺丝。那我们螺帽凸起的圆块，我们就是用这个方法下去磨，把它磨到大小差不多就可以了。那目前量起来大小是差不多的。这样一个特殊的螺帽就制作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锁上去试试看，感觉有一点紧，所以我们再研磨一下。那我这边装上原来的螺帽，锁紧以后，感受一下它的紧度，那跟我做的这一个紧度是差不多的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如果你真的没有办法找到这个螺帽的话，你就是取出来以后，中间切一个一字，这样子就可以使用了。那我想要尝试用我做好的这一个来试用看看，感觉上紧度是差不多的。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把绳子收回去。那绳子收回去，这边有一个卡槽，我们就是把绳子放到里面，然后转圈，每一次大概1圈到2圈左右这样子，然后慢慢收，然后再一次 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试一下松紧度，这样子的感觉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有截掉一小段，所以我们尽量不要再把它绕得太紧，要不然这样子担心以后弹簧可能会更容易断。这样子拉绳盘就维修完成了。维修好拉绳盘以后，我们把它装到机器上，测试拉一下看看。引擎可以拉得动，这样子就维修完成了。那我这一篇引擎室拉绳盘弹簧断裂维修分享影片就分享到这边为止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敬请订阅和分享，谢谢。